今天给大家带来一套强力环境卡组亲王贼。我今天花了3个多小时用这套卡组以30-8的战绩打上传说，胜率79%。现在环境降速、刀贼、快攻虾等极限码速的快攻被乌手萨挤压，乌龟卡组冒头，对于亲王贼这种中速超展开来说非常舒服。卡组思路是检索亲王后靠折价区海盗回收折价区海盗，不断复制加3+3的 buff 进行强力铺场。这套额外携带了一张传攻，面对乌龟卡组时完成 OTK。也可以不携带传攻，提高亲王检索稳定性。有意思。
So